凤巢一、二、三穴，它的位置是位在 手指的无名指第一节中央往外旁开五分。那中央往旁开五分的第一的这个穴是凤巢二穴，那往下呢，2.5分凤巢一，往上2.5分凤巢三。那这个三个穴位呢，用五分针直刺2到3分，它配合妇科穴，可以治妇科百病，包括月经不调、痴呆白带、崩漏、输卵管不通、子宫发炎、子宫瘤、子宫前倾后倾、不孕症、卵巢炎。